荷兰晶片生产设备制造商艾斯摩尔执行长福克22日表示，2026将会是公司的成长年。他还说，美国总统大选无论谁当选，都将继续对出口到中国扩大限制。富比士报道，截至21日美股收盘，根据富比士最新排行，黄仁勋净资产攀升36亿美元，达到1241亿美元，相当于新台币4兆元，挤进富豪排行榜前十名，财富在短短2年内激增了6倍。连锁咖啡业星巴克22日发布初步获利报告，显示上季同店销售下滑7%，美国市场同店销售年减10%，中国市场更下滑14%。星巴克决定暂缓发布2025年会计年度的业绩展望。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表示，麦当劳的4盎司牛肉堡有关大肠杆菌爆发，已导致10人住院治疗和1人死亡。麦当劳盘后股价下滑超过6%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